Why you always in the mood? Fuck around like I'm brand new. I ain't tryna tell you what to do, but try to play it cool. Baby, I ain't playing by your rules. Everything look better with a view. Why you always in the mood? 今天用地狱单品门画个双，但此地狱单品非彼地狱单品。如果某天我下地狱了，求求这些单品门也跟着我一起下地狱吧。这个女的疯了。一定要陪着我，让我做鬼也风流，地狱变美不发愁。哇，刚那个音色好行哦，脸色好洗的。Anyway 呢，我希望这些东西可以一直陪着我。女装就随便带一下地狱吧，因为最近皮肤状态太好，用什么粉底液妆效都美绝。我这么说了以后，还要粉底液找我打广告吗？但最近这个粉底液我还蛮爱用的，香奈儿金针粉，很润很薄又很贴。这下哈 ，Cosmetics 满润的遮瑕都被我用秃噜皮儿了，商标啥都看不到了，只能看到一个色号是 Light Medium， 而且这也太经用了，我买了3年吧，上边写了开封之后2年之内必须用完，我3年了还没用完，很润，用手指就能拍开。接下来定妆，所有开闪光灯不发白的雾面散粉我都爱，以前用高清散粉犯下错还历历在目。加油，那就用纪梵希的4宫格散粉吧，我这个色号是3号色，它混出来粉粉的。很自然的雾面妆效，而且它的非常香香的。接下来眉毛，我的眉毛其实已经蛮浓了，非常浓，而且这还是已经修掉蛮多毛了哦。所以眉部产品随便选一个，只要能上色就行。哎，我在的话，你录视频会紧张吗？这什么好紧张的？我录视频边上有人，会紧张死。我觉得你社恐吧，你自己一个人去上普拉提课，你都觉得很尴尬。我小时候不敢一个人进校门。你上厕所一定要有人陪，就没有人陪，那个上厕所就宁愿憋死，憋出尿毒症你也不去上，是吧？但我喜欢憋尿。你喜欢憋尿？我不喜欢在外面上厕所。哎，那你有简历可以写爱好憋尿特长憋尿。我是去应聘什么呀？我屎可忍尿不可忍。眉毛华为 L 眼影盘，眼影盘一定要陪我下地狱的，就是这 Color Pop 的 Coconut 眼盘。我最后画眼影就画了打底色，浅浅的铺一下。哎，你这么跑地狱可能会收也有可能吧。因为就我可能会上天堂，地狱很有可能收我啊，说哇你太美了，然后你太善良，你太纯洁，你不能来地狱，你只能上天堂。就是你，还有我婆，还有奶油，很像 psycho， 就是因为你们都很聒噪，你们都会时不时都尖叫一下，时不时就是啊，就奶油也会尖叫。我也可以进过厨子。老规矩，用个深棕色，勾一个下包眼线。爱我的话，给我回答。我的爱呀，怎么突然唱起来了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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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回答我。哎，我眼影画完就已经很漂亮了。我擦个眼睛看一下，还算漂亮啊！我画完眼影就已经很漂亮了。Oh my god！ 它可以让睫毛非常的卷翘，但是也有朋友用完之后觉得它非常难用，它会把睫毛夹成垂直的，不是卷翘，是垂直。睫毛打底也是要陪我下去的，不管是这个 Kiss Me 还是什么 Cake 还是什么一些其他的爱什么来着，那个睫毛打底牌子你记得吗？就爱什么爱杜莎，爱杜莎，对，只要是睫毛打底膏就要陪我下去。卧蚕和眼线也用 Colourpop 椰子盘。眼线用最深的棕色，我一般会用这个哑光的白色加上这个在眼睛提亮一下。其实我现在想贴一个仙子毛，但是我会不会带太多东西啊？仙子毛也占不了什么位置。哒哒，贴好了。接下来这个高光，我真是死了命的都要把你带走。Stella 的 Silver Lake， 据说他们家是破产还是干嘛，在清仓。它这也是被我用的秃噜皮，我真太喜欢用它啦，特别好看的碎钻高光。但今天光不是很好，可能看不太出来。果然，这样看起来普普通通。我稍微打个闪光灯，我都用3年才凹这么一点点。像这种碎钻高光，其实你可以叠在眼皮上、眉骨、颧骨，但这种高光就是在自然光下看起来特别普通，
但是只要打光或者说有太阳光照到脸上，那就不一样了，波光粼粼的，在自然光下需要的高光就是香奈儿的这一盘这种香槟色的，看起来它平平无奇嘛，把它点到鼻头上，这个大发光吓人，亮起来了。我跟你讲，不管我推多远，你都能看到我鼻尖上这个亮点儿。想要去怎样？再来几次，很娘就对了。修容 MAC 的 Omega， 我太喜欢用它了，去年用到今年，也是才用凹那么一点点。小盒的 Omega 都超耐用，这个我不知道得用到何年何月，可能真的下地狱那天 ，maybe 它还在。最后就是点睛之笔口红环节，我买了它们之后呢，基本没有用过其他的口红，它全系列每个色号我都爱死，每个女孩用都好看死，随便抓三个色号给您瞧瞧。这个是 P13 天裸的奶茶色，肉桂色，你出门的时候不知道涂什么颜色，你就用它。 P15偏灰调的奶橘色，近几年它是不太流行那种明度饱和度很高的那种橘色，如果你喜欢橘色的话就可以选这种偏灰调的，特别可爱。我今天拍的这个试色拍的好糟糕呀，都没有把它好看拍出来。接下来这个是 P16 一个橡皮粉，这个真的有点好看啊，姐，偏梅子色的灰粉色，就那种灰调豆沙粉，什么欧美妆辣美妆用它都很适合。哇，而且好浓郁啊，随便推荐一下都很柔很雾很顺滑。今天的这些东西我真的离不开你们，太好看了，真的是大变活人嘞。可以放十块了，不错，搞个头发马上变身。